在娱乐圈当中的女演员的长相都是非常漂亮的。而现在的娱乐圈，颜值和身材是非常重要的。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被称为是东方第一美人的李成敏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。说起李成敏，不知道大家对于李成敏这个人熟不熟悉。不过要是说起李成敏在中国的代表作就是情圣这部戏了。李成敏在这部戏里面饰演的红色女郎深受大家的欢迎，而且还给很多观众朋友们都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。其实在看来，李成敏是一位颜值和身材并存的女演员。其实李成敏之所以能够进入娱乐圈，就是因为之前她参加了一场韩国的网上美女选拔比赛，而且李成敏还凭借这个比赛获得了冠军的好成绩。而且李成敏还被很多网友都称为东方第一美人。李成敏凭借着自己天生丽质的外表，在娱乐圈里面圈粉无数，而且深受很多网友们的喜欢。而且在出道后没有多久，李成敏就收获了很高的人气。而现在李成敏出道大约也有十多年的时间了，在国内国外的李成敏都有着很高的知名度。不得不说，李成敏真的是非常的漂亮。而且现在的李成敏已经32岁了，现在的李成敏显得更加具有女性魅力。李成敏在自己的演艺事业上一直都是顺风顺水的，但是李成敏却在自己的感情生活上却是一张白纸。他从未有过恋爱史和绯闻，而且没人追求过他，甚至没有人敢追求李成敏。其实有不少年轻才俊对他很感兴趣，很多网友三字直接表达出来不敢追他的原因，那就是太优秀。其实李成敏真的很优秀，有着魔鬼般的身材，还有着高超的颜值。不过看到网友的三字答案感觉太扎心了。网友们，你们喜欢李成敏吗？欢迎大家再出来。感谢观看，感谢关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